昨天，万人迷陈好现身杭州，出席某服装品牌2012时尚盛典活动。一袭黑白简约装扮搭配蓬松盘发的他，显得优雅动人。这是继陈好今年5月喜获千金后，首次复出出席大型的活动。当了妈妈之后的陈好，身体恢复较好，脸上依然挂着招牌式的迷人笑容，但多了一份为人妻和为人母后的成熟和优雅。龙身为妈妈后的陈好，虽然目前的生活重心放在相夫教子上，但她并不会放弃自己热爱的演艺事业。她希望可以做到家庭事业两不误。其实我很想能够很好的既从事着我很爱的我一直很爱的事业，然后同时又兼顾到家里面。我觉得希望可以把自己的精力调整得很好，就是双方面都顾及得到，都可以照顾得到。好的，谢谢。无论是《粉红女郎》中的万人迷，还是《天龙八部》中的阿紫，陈好曾塑造了许多深入人心的荧屏形象。虽然产后不久，陈好已经复出拍摄了广告，但真正重返荧屏演戏，还是要等到明年年初了。接下来，要到明年的年初，可能会有一部我相信大家在座的应该都看过的一部作品。但是呢，重新给它做了一个新的定义，然后呢，我相信会给大家带来一些新的惊喜在里面的一部非常家喻户晓的作品。那是什么作品呢？现在不能讲，这是一个秘密。